我居然在东港威尼斯水城的河边的西餐厅里吃到了海胆饭，冰粉豆多好吃。Hello， 志婶，今天来到了东港，马上要进入了我们的暑假旅游季。那今天来的这家呢，是我的粉丝给我推荐的。哎，他家很奇怪，有的粉丝跟我说他家很好吃，有的跟我避雷他家哈。所以今天我们就来看看最真实的体验是如何，他家到底怎么样。各种想看我们1月份 OOTD。现在水城这边就有停车场，这个餐厅的名字还是很好听的，看到了吗？福路有福有路，这是在干嘛？好多人在这排队。我们赶上船队了吗？那在福路就能看到这个景色吗？哇，现在要排队了吗？那还有40多客人在等位，太火了吧！真的呀，谢谢。哎，我的粉丝都是美女哎。满了。2楼呢？包场。2楼包场。下还有1楼的一个纸条，给您看一下。啊，这边好漂亮哇！这边有船经过哎。哇，哎我这个小感觉太好，太自由了。和大连这个气温在爆满，坐在这种露天式的西餐厅，哇，看着演艺，吃着西餐，旁边是水城啊！我们今天实在是没有位置，他家太火了。1楼满场，2楼包场，我们只能来到 B1了。他家现在是融合类的西餐厅，麻烦帮我打一个水单啊！谢谢不，水单是那个我这次点的餐，帮我打个那种结账预结单。我让小姑娘给我打个水单，她把酒水的菜单给我拿来了。哦，他家还有下午茶，还有咖啡、鸡尾酒，还有扎啤。在我印象里，他家也是西餐，但这次来他家还是日料，西餐加日料的融合体。这次我们就不走常规路了，我们不看他家西餐，看看他家的日料是如何。他家晚上还有演绎，除了周一没有，剩下全都有。这个马粪男最近我可真的是有话说，还是挺买的。看它下面那个勾勾哈，很新鲜，颜色也看到了，能看到颗粒感。我在市场买这个个头，这个大小的，起码得45块钱，他家卖78，这个质价比可以的。新鲜看得见，好鲜甜，跟我在市场里吃的是一样，感觉好像蹲在市场养殖的旁边就开始抠了，那料都不用蘸，这么吃就很好吃了，像一汪水在嘴里化开了。吃了不给个筷子吗？拿刀叉吃吗？哎呦，那上还能看电视啊！那这么讲，晚上可以在那看球喽。谢谢，好专业的日料筷子哦。夕阳西下，吃到华灯初上，这个感觉也出来了。鲜鱼刺身5种，拿这个盘子拍照，显得我都瘦了。看这个油脂线像是三文鱼的中后部，我们来试试它家刺身的品质。厚切是香的，是有油脂香的，品质还可以。金枪鱼油脂排酸过吗？怎么有一股烟熏感？金枪鱼很好吃，这个还是鲷鱼，鱼生呢都是这种厚切的。瑶柱上面放的这个黑的是什么？再来一口。哇，瑶柱滑嫩鲜甜在嘴里，但是吃进了一汪糖水。上面放的是这种梅子酱，解腻的，巨腥的，甜虾。不让拿出来，感觉没发挥好。来，这甜虾品就可以了，该鲜鲜，该甜甜，该腥腥。这今天点的太混搭了，还有蒜蓉扇贝，对不起，这个叫炭火鲜活夏威夷贝，这让我说的太大连太接地气了。哇，打死卖盐的了。估计他想用那个克来提味，但刚才我那上蘸的太多了，大一倍的这个黄的位置，这块超香的，蒜香味是可以的，就是咸了点。炸虾天妇罗，这个其实刚才我用筷子夹的时候就感觉有点不妙，筷子能感觉它很硬，我来试试吧。我靠，我错怪它了，不硬，很酥，但是不蓬。哦，对不起，又错怪它蓬。中间虾是鲜甜的，大虾仁好大，我用的虾比较新鲜，很弹，这小汁儿调的好，很解腻，很提香。它是放人身上，我的意思给我香油，南瓜。我就知道它是好吃的，真的是超出我的预期。我以为只是一个非常中规中矩的西餐厅，可以看到个水城，没想到它这种半露天式的，有3层楼这么的一样的一个新派日料，西洋式的，同等价格比质量，同等质量比价格。哇！我们的古巴朋友也来了，充满了的海胆饭。哇！我站在东港威尼斯水城的河边的西餐厅里吃到了海胆饭，8份解满了。不过能从它上面的个头来看，它这个胆不会很大，但是铺满了这一层，人家说用了80克的胆，起码7、8个，我觉得是有的。这边踩了个酱油呀，淋上去，但是我准备不淋。啊！哦，谢谢。终于见到今天的第1款西餐了，牛肉汉堡。哦，演绎开始了，赶紧我们先吃。哇哦，超鲜甜，它甚至比那个单个的海胆还要鲜甜。再来一口，我感觉什么料都不用放就很好吃了，可以配了个无菌蛋的蛋黄滑上去。哇哦！就像是海胆冻一样，旁边配了好多的东西，配了味增汤，配了小菜，配了无菌蛋，配了这个。如果我这么吃呢，大片海胆，当然要卷出了我们大份的海胆手，自己用料就是扎实。谢谢 ，Thank you。
I miss the taste of the sweeter life. Wow. I miss the conversation. I'm 我就 changing 知道 all 我 of the 旁边的这个舞台 station. 不觉得唱得好呀。哇，他们舞台感好强啊！好了，他们也给我们的粉丝们进行了个独家表演，万人的歌声和舞蹈哈。我们的西餐也来了，太舒服了，这小风吹的无需多言。看它的肉，中间插的签子是帕塔萨啊，我们就不拿出去了。看到支腿，软软脆脆的汉堡鸡。哇，这里还放菠萝了，牛肉的汁水和菠萝的汁水汁果汁混在一起很香，但不知道是它牛肉腌制的问题，还是这个烟熏肉的问题，整体吃起来有点腥。为了小鸡薯条，有点好吃。大明虾熔岩寿司。人家好像寿司里放柚子，你放就放了，为啥放的还这么腥？不知道腥味来源是哪的。然后那虾它淋上了柠檬，跟柚子卷到了寿司里，有点难受。哇，它的虾肉卷的好弹。说实在的，吃到现在，我真心觉得我的粉丝说的话，两边说的话都很中肯。油爆口蘑鲜虾。啊，这个好吃，鲜虾寿司也好，炸的天妇罗也好，鲜虾火锅也好，他家的虾用的都非常的好。哇，谢谢老板送的冰粉，据说是跟永璞学来的，冰粉能有多好吃？说好了还能点吗？可以点，我的粉丝来能送吗？谢谢老板，跟老板做邻桌的好处，可以要粉丝福利。酸梅汤加红豆沙，这冰粉巨好吃，就是他家很两极文化，我的粉丝说的也都是很对的，好吃的好吃，不好吃的不好吃，很极致哈，但是能感觉到他们的用料都是不错的。这个环境、这个位置、这个服务、这个氛围，我觉得是还可以的。主要在这会儿坐的很舒服。东港这种新餐厅的氛围里做日料的啊，真的是不多。2楼在做的是整个亚洲最大的板前日料，我们就敬请期待一下。好了，就是非常理解一天，小粉下面就来东港吃日料加西餐。